粉底液是迪奥的这个花蜜，最近我用 Zealous 之后突然觉得迪奥的这个花蜜也非常的好用。今天呢又变成了一个开口说话的化妆视频，因为我已经好像很久很久没有录开口说话了。它上脸还是迪奥非常有特点的那种花蜜的味道。看左右两边的效果，现在是只上了一层。我画眉毛喜欢先定眉底下这条线，然后往后延伸，再画眉尾。用眉梳稍微梳理一下，让它分布的颜色均匀自然一点。好啦，这样一条眉毛就画好了。我是不是超级快？我可能用了有30秒吗？眼影用橘朵的这一盘浅浅的米色打一个底给眼皮，这样可以防止基线。眼皮上用一下这个亮片，这个亮片色也点一下眼皮，零星几颗就可以了。亮片的这个范围一定要是在你睁开眼睛以后还可以看到有亮片，就是多往上面拍一拍，因为我们大家双眼皮的褶的深浅程度不一样嘛，就有些人可能要把亮片点得很高，睁开眼睛以后才能看得到。液体眼影点在眼睛的下方，然后贴一个假睫毛，用的还是纯子老师的钻石系列37号，我超爱钻石系列，超级超级喜欢，是我的人生睫毛。纯子老师的睫毛真的做得很牛。我贴睫毛是习惯从自身睫毛的上面贴，它这个开花真的开得非常的好看，它整体睫毛的长度不是特别长那种，再加上又有点开花的效果，就是自然的放大双眼，处于一个自然款跟一个混血款中间的那么一个款式，我真的超级喜欢37号。散粉用花西子的这个冰蜜粉，你们看这个冰蜜粉上脸以后会有那种冰冰凉凉的水感，花西子这个真的挺好用的，但是它太厚了，不太适合带出门，就只能在家里面铺一铺。脸上整个油光完全不见了，具有那种皮肤柔焦的效果，这个大概就是肤若凝脂吧。素颜的时候我都不太想看镜头，现在化完眼妆以后我就想看镜头，我终于觉得自己像个人样了。这个蜜粉呢，我有准备一个礼物给大家，噔噔，在这里是一个全新的。至于在哪里抽奖，你们都知道的吧？之前我收到的 Baddie 的这个盘，我一直以为它是一个眼影盘，结果打开一看，它竟然是一个5色的口红盘。哎，不对，应该是4色，这两个颜色如果没看错，应该是一样的吧？这个颜色跟这个颜色涂一个渐变效果吧，大家可以直接拍在嘴巴上。这个颜色我还挺好看。我还挺好看，这个颜色还挺好看。好了，那今天的妆容差不多就是这样完成了，我可以安心的拍开箱视频。哇，最近真的是拍视频话说的太多了，然后搞得我自己都有点不太会说话，就说话的时候经常会说错话，并且语速很快，就想连读把自己脑袋里面想东西一股脑的说出来。取下我的小发卡。好了，那这一期的化妆视频大致就是这个样子，主要其实不是为了化妆，就是想跟大家聊聊天，然后再顺便测试一下我今天布置的这个光源。那如果你们对我今天的视频光线有什么好的建议或者意见的话，都可以在评论下方告诉我，我都会看的。那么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